一人一辆自行车环华骑行第152天，上海出发，到达内蒙古赤峰巴林右旗信号塔旁边露营。2023年12月22号。这些年，头发是越剪越短，胡子是越刮越长。我曾经青涩的脸庞，也终是布满了世俗的沧桑。性格不再张扬，脾气不再倔强，也不复当时的模样。他们说，这是成长。大家好，我是文山，一人一辆自行车，上海出发，环华骑行第152天。现在在内蒙古赤峰的巴林左旗一个小旅馆里面。现在要起床了，待会儿12点之前要退房。现在已经快中午11点了，然后收拾一下东西，继续赶路。加油！起床了，这个东西有这么多，地上还有一个包，然后拿一楼自行车在1楼，然后打包一下东西。在这住了2天半了，这个是睡袋也打包好了，睡袋已经干了，差不多了。2023年12月22号星期五上午10点48分，内蒙古赤峰巴林左旗，温度现在是零下10度，最低是零下17。看一下定位啊，临东汽车站。这是现在的定位，先吃点东西，待会儿一切进行，游戏继续。今天风力好像变小了，变成3级风、4级风了，不像昨天、前天6、7级、5、6级。OK， 东西全部拿出去了，这东西清理干净。垃圾的话整理包，待会儿再去下面把车子打包一下，自行车。东西全部打包好，还好今天风不大，继续出发。走了。这边是巴林左旗的水务局，前面是公安局。中国的中小城市都差不多，建筑都差不多，哪怕是现在在中国的最东北部吧，中国东北。这边是巴林左旗的人民政府，就相当于县政府或者市政府吧。前面几栋高楼都是这个镇的这个旗的重要部门，各个部门。这个人民政府这边是新区啊，这边的路比较宽一点。搞瓶水喝一下，喝清水，不要喝太多的那种甜的饮料，伤身体。这边有个超市，已经基本上快走出这个城区了。前面就是郊区。
换保温杯里一杯，不然会结冰的。中国的中小城市都差不多的，它本地人的话都是以当地所在的城镇而命名的。比如这个巴林左旗来说，当地人进城办事的话，不是说进巴林左旗办事，而是进林东办事，因为它所在镇是林东镇，整个城区都在林东镇，他们进市区或者是进县城办事，就说进林东办事。看这个名字，赤峰是林东第一中学，而不是巴林左旗中学。林东镇，巴林左旗的这个市区就叫林东镇。现在已经走到 G303-878这边。前面再走3公里就是内蒙古赤峰地区的巴林右旗。现在还在巴林左旗啊，还有3公里左右，翻过前面这座山就是了。现在明显在山上，你看这雪很多了，一个山坡上面，这边是山坡和丘陵为主，平地比较少。这边是属于黄土高原上的山林区，应该是这样，可以这样理解。海拔本身就高，500-600米。我说怎么这么难搞？海拔从500米，现在是海拔是670米，马上就到那个内蒙古巴林右旗了。这边应该是一个山头的山顶了，海拔从500米，巴林左旗市中心是500米，现在上升到670米，快700米了吧，还在上升。我说都有点怀疑人生了。我说在宾馆待了2天了，按理来说，是不是应该比较有劲儿才行？非常难搞，骑不动。原来一直在上坡，将近上了200米。这边海拔，内蒙古赤峰最高峰好像是1000多米海拔，现在海拔是不到700米。稍作休息。山坡、山林和丘陵为主。好快呀！又下午，我是11点从那个11点20分从那个小旅馆出来，一直在骑，时间过得很快，感觉没骑多点。现在下午4点多一点了吧。现在已经正式到了这个巴林右旗，这边是乡村，这边风比较大，咱们看了一下风速是4到5级风。巴林左旗的风没这边大，巴林左旗是4级风以下，这边是4、5级风。说话都要对着这个相机离近一点，不然听不清，这个风速太大了。抓紧找露营地了。天黑得很快，不过有月亮好像，月亮是比较亮的。再走几公里看一下，月亮非常亮。前面应该有一个大一点的村庄，什么巴察，过去看一下。不走了，走的差不多了。现在的温度估计有零下15度左右。现在到了这个 G303国道903这边，
这边有个村庄挺大的，但是没有发现超市，应该有超市吧？有便利店、杂货店这些。这村庄挺大的，最起码得有500-600米吧。等一下找个露营地先扎营，扎好营再去看一下。找到一个地方，这边是个小柴火堆，这有个房子，这个房子是中国移动基站，大家看一下。这个房子旁边就是那个中国移动信号塔，很高的。这个雪，这应该没人。这信号塔，中国移动信号塔，8067老盗版基站。这个村庄就是老盗版，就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搭，这个柴火堆旁边，中国移动基站旁边，信号塔、信号房，这里面应该都是中国移动的通信设备。信号的话，这边只有中国移动，电信好像几乎没有。因为这个信号塔就是中国移动，先搭上，就这个搭到这儿，这都是我的脚印，刚才一个脚印没有，都是我踩了半天，研究了半天，没有发现硬东西适合扎帐篷。帐篷已经搭好了，待会儿这个推着车子过去看一下。这个地图上没有显示有便利店、杂货店之类的，没有。待会儿过去再看一下有没有，有的话就吃点东西，吃点东西好一点。你要现在不吃饭的话，到明天早上会感觉非常，反正不舒服，非常冷，浑身无力那种感觉。吃点东西。过去转两圈看一下，这村庄挺大的，应该有杂货店吧。能吃就吃点，什么泡面一类的。地图上显示没有什么杂货店。我他妈呀，这还爆胎了！前胎，这是前胎没去了，幸好现胎爆胎了。你要刚才走在路上爆胎，这真的不好搞。不推超市了，走到过去看有没有超市。前胎第一次爆胎，真的吃了这么久，前胎第一次爆胎。明天再补。转了一圈，这个村庄没有便利店，真的没有，还有不少人家都没人，没有人了，别人都关走了，估计比较冷清啊，明天再说吧，先回去。回来了，这个信号塔，移动信号塔挺高的。月亮也很亮，看到没有？上面是月亮，树梢上的，挺亮的。其实这晚上就是这边这个村庄还有路灯呢，
没有路灯这也很亮，非常亮。你这个雪的话，它一照月光一照反光。刚才看到那个院里，这边狗比较多，有时候虽然村庄的人感觉不多，因为一部分那个院里面都没人，我感觉都没住人，都搬走了。有一部分有人，但是有人的地方基本上都有狗。刚才去那边转了一圈，没找到超市。有一个院里面好像是个饭店还是超市，没敢进去，有狗乱叫。它这个院非常大，不是说路边，它这个空间非常大。你看它前面这个，这100多米，长宽100多米都是，这中间一个房子就是这种，知道吗？估计是便利店应该有便利店，明天再找吧。没找到，晚上的话不方便，现在已经快8点半了，先进帐篷。这就是月光非常亮，这个录视频的话，你看着有点暗，其实这个月光很亮的，月亮相当亮，非常亮，太亮了，看得一清二楚，就像黎明的月亮不错，月光很美，拍出来的照片也非常亮，现场看也非常亮。这种感觉不错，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汽车不是这个轮胎爆胎了，现在明天再说吧，明天补一下。车子的话也不用锁了，这个轮胎都爆了，就放在这儿吧。这边比较偏僻，离那个国道大概有好几百米呢。在这个村庄的边上有一个移动鸡蛋，比较偏僻。这边有一个柴火堆，进帐篷休息了，进帐篷暖一会儿。进帐篷休息。这今天中午买的水，放在书包里，全部冻死了。冻成冰柱了，待会放水袋暖一下，还可以喝，别浪费了。打开睡袋，钻进睡袋暖一暖。这睡袋应该暖和一点吧，晾了好几天了，晾了2天了。这次应该没那么潮了吧？还行吧，霜没有这么多了。不过还不一定，还没有到现在晚上10点半嘛，有10点半了。还是在巴林左旗买的那个饼干，吃一点，补充能量。钻进睡袋里暖一暖，还是比较冷的，估计温度是零下19度左右。今天好像是冬至啊，刚才看了一下日历，因为我这个人是18、19年没有过年了，基本上那就专门去过年，没有过。一个人在外面流浪。冬至是北半球黑夜最漫长的一天，不过对于今天这几天来说，月亮比较亮，这地面又都是雪，地面非常亮，也不暗。至暗时刻，按理来说是北半球黑夜最漫长的一天，冬至。每年的都是这一天黑夜最长的时候，就是冬至。冬至之后是黑夜，北方就是黑夜就是慢慢变长了。这一天是一年中黑夜最长的。
不过不用担心啊，这月亮比较亮，外面又有雪，外面相当亮，路都看得很清楚，就是没有路灯也看得很清楚。再加上天比较晴，没有多云，有月亮，月亮很亮。每一天都与众不同啊！我以前是30多年活得太感觉跟活3天没什么区别，现在不一样了，现在每一天感觉都过得比较快。这旁边几百米之外有一个火车站，可惜这个村庄没有火车站，它只是有个铁轨经过，还好吧，声音不是很大，就像汽车的声音一样，我就习惯了，应该不影响睡眠。人才影响睡眠，有人打扰你的时候，有人的地方我最不舒服，这样最好。有火车还好吧，安静的听着火车声音睡觉。那一说话，餐巾纸很有必要，所以说这餐巾纸我一包一包的买，直接一大包。这在帐篷里啊，看一下这个手机啊，我这个手机是这个电信信号，一点信号都没有电信。你看我开的是热点，我这个手机是移动，因为我隔壁就这一个移动基站，今天是在这个移动信号塔旁边录音，所以移动5G 信号满格，电信一点信号没有，所以出来旅游要带。出来旅游的话带几张电话卡比较好，不同公司的不同类型的。这边移动信号非常强，因为旁边就是信号塔，5G 信号满格。现在已经2023年12月22号星期五晚上11点56分，内蒙古赤峰80又起，温度是零下17度啊，现在最低是零下19。看一下定位，老道板村，老道板嘎嚓，这边是个村庄。现在的位置就在这个地方。还好吧，霜没有这么多，因为这边比较干燥一点嘛，感觉帐篷里霜还好。待会儿整理一下视频睡觉。